你要载不住了，那俺得先上趟茅房，待会儿该憋不住了。俺马上就回来啊！真是个250，天后。哎呀，娘，娘，咋的了？三宝早上咱家上茅房来了。他家茅房站着呢。哎呀，可俺都快憋得掉裤子里了。那你上吧，俺不上了。还是你上吧，娘掉裤里咋办？娘该笑话你了。天给，你上那墙根里尿去啊？俺不，你俩三宝会笑话俺。再说他告诉二宝咋办？俺让你吓得都给憋回去了。哎呀，你接俺的吧。俺咋能接你的呀？那俺给你接上。妈呀！你要载不住了，俺可真的掉裤子里了。三宝，来，你先系俺的。不用了，娘，俺哥已经尿了。哎，哥，你也是，裤子掉的时候你不尿，非得尿在裤子里。娘，天给哥尿裤子了。啥？天给尿裤子了？哎呦，没听说天给有尿裤这个毛病啊！天给哥兴许是高兴的。你说那是狗，狗才一高兴就撒尿呢。都给俺闭嘴！哎，你去哪儿啊？不成，俺还不能过去。亚妈，你去看看。行了，都别堆这儿了，去干活去。干活，就知道干活。快去！快去！快去！哎呀妈呀！这结婚第1天就尿裤子，以后可够三宝受的。去，都怪三宝，谁让他跑咱家来的？不许瞎说！你大宝婶子咋对你的呀？人家三宝来住2天咋了？那你跟三宝说，俺尿裤子的事儿，他别告诉二宝。天给，娘不是跟你说过吗？以后别再提二宝了，你咋就记不住呢？俺不提，那他也不能告诉二宝。行了，老实在炕上待着啊。去！三宝，还是俺来考吧，你去做你的福。还做啥福啊？天给这泡尿就够俺有福的了。哎，你看这张臭嘴，临来俺娘还嘱咐俺不叫俺瞎说呢。三宝，以后这儿就是你的家，跟娘啊没有啥不能说的，想说啥就说啥，别往肚子里憋。哎，这还真够骚的。哎呀，哎，这帮小子也不打不闹了，这三宝一走啊，
家里冷清了一大半儿。你不是整天得先吵死了吗？这过日子啊，就是过的孩子的日子。这要是没孩子，那有啥意思？那说的是。这不，咱还这么多小子呢吗？等过几天呢，他们又该闹翻天了。到时候，嘿，你别再又嫌烦。俺现在就巴不得他能闹起来。咋了？老师，哭啥？他们不让俺出去玩。咋的了？啊？咋的了？坐这儿想成仙啊？啊？咋不出去疯去了？你姐不在了，这日子就不过了。不是还有娘吗？这帮臭小子！这又是咋了？这是？这帮小子，俺没白养，值了。三宝，你该回家了，要再晚了，你娘该惦记了。天给，不是说好了吗？三宝这2天在咱们家睡，你忘了？哎呀，俺忘了，三宝跟他娘闹别扭了。好了，都快歇着吧，累了一天了。哎，娘，那三宝睡哪儿啊？你陪着三宝睡厢房，娘都给收拾好了。俺不跟他睡，俺得跟着娘。天给，三宝是客人，哪能让人家一个人睡呀？天给听话，你去陪着三宝睡啊。娘，要不让小香陪吧？俺是个小子，俺咋能陪他睡？俺就一个人睡，你们谁都不用陪。三宝，天给有病，别跟他计较啊。俺明白。三宝，真委屈你了。要不，娘过来陪你？不用娘，俺没觉得有啥委屈的。娘也是女人，娘知道你现在心里的滋味儿。真的娘，俺真没觉得委屈。这要一下叫俺跟天给睡一块儿，俺还觉得不习惯呢。等过一阵子，你跟天给在一起待久了就习惯了。女人不都这样吗？当初啊，俺嫁过来的时候，天给他爹长啥样俺都没见过。俺懂，女人就这命。
小子们都睡了？哎，睡了。哎呀，也不知道三宝今晚是咋过的。这天给俺彪呼呼的，别再对三宝过不去。天给这孩子是有点彪，可心眼好，人厚道，不会为难三宝。不成，俺还是放心不下。俺过去看看。哎，你不能去，你忘了咱这儿的规矩了吗？哎呀，俺知道，俺不进去，俺就是在门外偷偷的听听动静。咱们来听姐的房合适吗？咱这不是听房，是看看姐会不会叫天给欺负。哎，姐要是没事，咱回去告诉娘，娘也不就放心了。成，俺听你的，咱也是为了娘。你看见啥了？迷糊了，啥都没看见。他们好像睡了。睡了？你再好好看看，咋就睡了？天给，你别扒人衣裳，真没羞。哎呀，这嫂子还不听。娘，哎，你俩咋跑来了？俺来看看俺姐。啊，你俺来是看俺姐的吧？姐没事儿，娘。你咋知道？俺听见俺姐说来着。你姐说啥？俺姐说，哎呀，说呀，告诉娘，说啥了？俺姐叫天给别扒她衣裳，说天给没羞。哎呀，你别说了。这个天给，俺还以为他啥都不懂呢。